广岛烧，我觉得你这样搭配，你真的是对改，怎么比啊？这样对改保证好吃。主持宝宝的内心世界 ，Titans New World 对改 Kitchen， 欢迎收看 Titans 对改 Kitchen， 我是邱勇。今天点播这道菜的人非常非常的大牌，一个就是叫做张洪亮，另外一个叫穆文蔚。哇塞，他们两个人一起点播了这道菜，就是广岛之烧。对，广岛之烧就做广岛烧了，高筋面粉加上我们的蛋液，再加上牛奶。在这边哦，对，是不是？来一点点的调味，面糊拌匀之后，加上我们的豆芽菜、高丽菜。其实说实在，一般人很怕吃面糊，所以面糊的部分我们让它多一点点味道的时候，你吃起来的时候比较会压掉这个所谓的面粉味。我们就用到了这个味王的 XO 的香菇风味的酱油膏。哎呦，他这个告诉我什么意思？邱师傅上礼拜一到的时候就卡住了。哦，真的？所以你看他平常做人哦，还是很重要的。此时泰坦的内心世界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来做这道菜的灵魂，就是它的酱料味淋糖。刚刚有露出的这个 XO 巧之钻的香菇酱油膏，它是用我们台湾的香菇萃取出来而酿造而成的，道地的食材。对，那是用我们这个南投埔里还有我们新社的地方的香菇，煮到它有点点浓稠，好，我们就把它给放凉。现在我们要来做我们主要的面体的培根，放下来一点点的重叠，因为它等下煎熟的时候，它会开始往内缩。刚刚这个拌面糊的蔬菜剥下来，铺平一点哦。你们哇哦的话，可以哇哦的认真一点吗？嗯，很好很好，那哇哦，哇哇，这个好恐怖哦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啊，这边还有一个铲子，东西很多哎。身为一个厨师，身上有一些铲子，非常的这种合情合理的。啊，如果你是汽车维修员的话，啊，身上有个榔头啊什么的，那也是合情合理的。好，我们就把它给翻个面就好了。好，这个时候来油下来，来这个一定都有对不对？面条稍微泡开就好。那广岛烧跟大阪烧差在哪？就差在有没有加这个面。对，打了一颗蛋，我们把它给拌匀，放下来，大概铺的跟平一样平就可以了哈。对，大家不知道平是谁，就是阿平啊，这是我们一二三的男神，金病。我刚没有听懂。此时泰坦的内心世界。好，放下来煎，煎个单面，好，一样，我们把它翻过来哈。是不是？好。好，我们就可以盛盘啦。好，我们现在连线到的是这个在山上采收一些植物的这个宝宝师傅。好，什么？你已经到现场了。好，那我们欢迎你哦。哇，你看还换好服装了，是不是？我们两个难得同台。对啊，我们两个真的很难得同台。是啊，因为我请不到洪亮，所以我们请声音很洪亮的宝宝师傅来帮我们试吃一下。哦，这一定好吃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这么会自录啊！我看这个是世界好家吧？拿错了，你是汽车维修员吧？来试吃一下，哦，甜甜的，又不会这么死咸。没错，我觉得你这样搭配，你真的是。对，哎，怎么比啊？是这样，不要那么多，这样就可以，这样就可以。你们两个人何比啊？哦，对，对改保证好吃。此时宝宝的内心世界。那一样，我觉得啊，如果说你用到这种酱油膏，你有出一些新的菜色，或者说你有想到一些什么特别的菜色，我觉得你可以上传到我们的这活动网页。所以我们 Titan 的世改 Kitchen 保证。成功！耶！好，如果说你参与这个活动被我们确评中选的话，台北到埔里来回酱油膏一箱，好，真的很棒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哈，一箱哎，一箱超好的，一箱还有一箱膏，酱油还有酱油膏，哇，是不是？对，果然还是要味王的，没有错，没有错，没有错。